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6月维修工，今天准备上楼给客户修个太阳能。现在来到楼顶了，让客户准备上水，看他这个太阳能到底是哪里漏的。看现在楼顶啊，风不小。现在这个太阳能都是客户家的太阳能，下边不漏。他说上不来水，上水在南面漏，南面漏都是铺了玻璃管坏。现在我一发现玻璃管坏，可能漏水了。这个管这里漏水，冬天一冻，这个接头都胀开了，这个原因。它的一个就是接头冬天的一结冰，把接头冻松了，胀开了。管子没有坏，回水管呢，这是我给接下来的一块冻了一个口子啊，大家看看。其实这个管子已经安了好几年了，也是了，加上夏天一晒老化，冬天一冻就在这个老化的地方开了。我建议大家就是冬天不用这个太阳能啊，你都别用了。到过了年停暖气之前都开始准备修，这样呢能撑到冬天送暖气之前得送到暖气正常结了冰。有的能撑2、3年不坏，但是个别的它也有坏的。大家注意一下就可以。咱这一个就算给客户接完了，客户现在上了水了，咱等待他上满水。他这个太阳能是在这东面高潮岸的，下水挺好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我都给大家拍到这里。有不明白的或者需要咨询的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或者私信我都可以哈，我会给大家抽时间给大家回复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